大家好，那紧接着我们来处理这台 Toyota RAV4 它底盘异音。那我们使用异音听诊器检测这台车的状况。那远化开始施工，那大家跟着镜头来看远化如何施工的。我们看这一台 Toyota RAV4 那我们准备了异音听诊器，那准备把这些线组安装在车上。那我们开始施工，安装异音听诊器。那我们线组现在安装完成。那底盘这边有合上头、三角台、离子串，另外还有方向机总成，还有避震器。我们已经安装线组，准备测试。另外上方有避震器，那里面这边也有避震器。那把线路拉进去室内，准备检测。好了，听诊器安装完成后，远化准备试车。那远化马上变换为机长模式，我们准备来听一下它的底盘异音来自哪一方。那我们跟着测试一下。那首先我们透过异音听诊器，刚远化已经测试的差不多了。那我们现在透过这项专业仪器，我们来检测一下，给大家听一下它的声音来自何方。我们先测试红色线组。这边还好，紧接着我们测试黑色线组，这个应该是主要原因。再一次，之后测试绿色线组，白色线组，黄色线组。最后蓝色的线组。以上，大家好，那我们针对这一台 Toyota RAV4 的异音诊断出来是方向机总成的声音。那诊断过后已经解决客户的问题，那客户要回去讨论中。那这以上的叙述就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RAV4 的异音诊断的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远方来告诉您。